欢迎回来，继续来看新闻。1月初，杨女士的丈夫给她买了一款荣耀小折叠手机，说是购买当天就出了问题。为了售后问题，她还和店员发生了冲突。我就不跟你掏钱，你能把我怎么着？你给我滚蛋！我气得我说你这是耍流氓，无耻的！我无耻多着嘞！我还没撵你，我当然都气得要哭了。我忍受没忍住，我知道他在激我，但是他说的这句话就是在侮辱我们女性，不尊重我们女性。我实在没有忍住，我打了他一下。需要说明的是，杨女士描述的这句话，我们先做了处理。按照她的描述，事情发生在杭州西田城商场里的荣耀官方授权服务中心。她翻出一段手机画面，说这名男子是服务中心的售后人员。事情要从1月3号说起。丈夫在杭州龙湖紫荆天街给她买了一台荣耀手机，旧手机抵扣2000多，又实付2000多。荣耀小折叠啊 ，Flip。当天买当天出现的就是这个版本过低的症状，就是这个，还有这个中轴的异响，那个小红书、视频各方面打不开，不能浏览，还有就是抖音也是这样子的同类情况。杨女士介绍，出问题的那台手机，销售门店后来给她退货退款了，自己又买了一台荣耀手机。可之前在荣耀官方授权服务中心的一幕让她耿耿于怀。他提供了一些之前的截图，画面中显示版本过低，请升级到最新版本。你系统有升级到最新版本吗？最新版本，然后他们店员也帮我弄了，都是最新版本。那小红书这些也是最新版本吗？对，重新卸载、重新下载、关机、开机还是不行，包括我支付宝付款也是这样不行。杨女士说，发现问题后，她把手机送到西田城这家荣耀授权服务中心。之后当时给我检测了，是不正常的，说是质量问题。我的诉求第一个啊，换新机，电池不要1天3、4充，这是不正常的，那我到时候肯定还要换的啊。第二个就是换到新机的时候，这个电池是正常的情况下，这个中轴啊还出现异响的话，我说我就不折腾不换了，你们给我保修个2年啊。他们说可以的，都答应可以的。杨女士表示，荣耀售后人员一开始答应了换新机并保修2年的诉求。3天后再来，对方又变卦了。出尔反尔不承认了，他说我的诉求过分了，按照他们的要求1年保修换个新机。我说 OK， 你给我换吧。但是他们最后却反悔了，语气态度非常恶劣，说我就是不给你换。后来2个男的就一唱一和的，最后我一下子气的时候，心脏病就犯了，气压跟不上来，倒在地上了。我在地上挣扎的时候跟他们说了我有心脏病的，救救我。但是他们在笑在说，没有来扶我一下。最后我也不知道谁打了120报警了，就是又给我输氧气，又给我检查那个。杨女士说，在医院缓过来之后，她又来到了这家荣耀售后门店。最后我气的在了大厅里说，这就是我买的荣耀，你们的质量问题不应该让我们消费者来买单。他们还是耍无赖不给我换，所以我就跟着那个了。你今天不给我一个合理的说法，你走到哪里我跟到哪里，接受我处理我手机质量问题的这个售后。然后他说男子要面子怎么样啊？把我带离了商场的一个外面，就是一个拐角的地方，那个没有灯光还有点黑暗的地方。杨女士表示，当时在店内，这位售后人员客气地说，因为店里人多，她要面子，希望到其他地方沟通。没想到到了店外，对方就变了脸，这也就有了开头的一幕。在杨女士所说的灯光昏暗的地方，当时究竟发生了什么呢？那家荣耀门店还有商场方面又会如何回应呢？我打了他一下，打的是在这里，没有打到这边，是打的是这个地方。然后他把帽子盖起来，打110就躺在这里，说我打他了。我用右手我打了他的脸，但是没有力气打的，因为他的脸当时红都没有红，他们上验都没有验，直接开口就叫我要2000，然后打人不给钱就是要拘留。最后经过调解下，我老公给了他1000。杨女士说，自己和售后人员起纠纷那天去了2次医院。1月10号晚上的病历上，初步诊断为胸闷、呼吸性碱中毒。给我们消费者，我这个受害者一个履行一个公正公平的一个说法，他们要给我道歉，按照我的医药费还有我的误工费赔偿给我，总共加起来的话也2000差不多吧。和他发生争执的那个师傅在吗？在那里。但是我们门店现在是不能接受开放的呀。能和他聊一下吗？能和那个师傅？那个我们专门有人会对接这个事情，然后你们有没有联系方式？
门店工作人员记录了记者的联系方式，表示会反馈。记者也联系了荣耀品牌，讲述了杨女士描述的情况，希望多听听品牌方的回应。这边的话呢，确实已经上升了一个领导部门那边去了，然后这边的话会专门去进行回复的，然后这边的话暂时无法给任何的答复的，就是给用户进行一个回访，就是给用户致歉。杭州西田城购物中心的工作人员带着杨女士找到了事发地点。提出是质保2年，那荣耀的话它只有质保1年，应该是这个分歧点在这里了。那么后面它就可能就引发了一些肢体啊或者言语上的一些冲突了。第一次可能是在店里是吧？就是出现不舒服了。第二次呢你又来了，是吧？来了之后呢，应该是在那边我们的连廊，拦截了我荣耀的员工，然后跟他可能又有一些不愉快的事情。那这个时候呢？反正具体我不太清楚啊。当时他所在那个地方人多，附近人多吗？那肯定人很多的啊，应该人很多吧？应该大家全部围在那里了。我了解到的是这样子，因为刚好我们这个连廊也是客流最大的地方，警察来了，我们也在旁边一直有在进行对接安抚，包括他们要查监控，我们也是很配合的。但是监控这个东西涉及到隐私，我们一般是不会对外开放的。本来一个质保的问题演变成了冲突。杨女士和西田城描述的情况还需要跟荣耀方进一步核实。不过，截至发稿，记者没有收到荣耀方面的回复。188黄健记者报道。